钓鱼学校到底什么时候开？哎呀，这两天呢，后台私信问我最多的就是贾老师，你这个钓鱼培训班到底啥时候开始？我们想参加。咱们现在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鱼塘没有建设好，但是呢，已经在紧锣密鼓的建设了。今天呢，我就领大家伙看一下啊，咱们的鱼塘进度是什么样了。走，出发。我们现在到了钓场了啊。这边是咱们的1号塘啊，咱们是计划的啊，给大家伙训练的地方。这个中间呢，两边搭了2排钓位，然后正中间呢搭一根桥。这边啊，这里面是给它改为2个塘，应该是一个鲤鱼塘，然后还有一个应该是小鲫鱼或者是小个腿的鲤鱼啊，一个是尾数塘，一个是这个混合鱼塘。这个是暂时的一个计划哈，我是这么想象的一个计划。然后这边呢是一个比赛塘。这个比赛塘呢，长度呢是155米长，啊，这个宽度呢是55米宽，所以呢，这是一个大型的一个塘。平时呢，也给一些老铁们，要是想娱乐呀，或者是想来玩一玩啊，这个塘平时也给大家伙玩一玩啊。主要的一个原因呢，就是说，啊，我把它想象的太美好了。当时租这个塘的时候呢，这里面杂草丛生，什么都没有。以前想的就是抽完水，然后直接就搭桥，搭完桥灌上水就行了。结果我们抽完水以后，就单这一个塘，就这1米多深的一个淤泥，啊，底下都是臭的黑颜色的淤泥，所以呢又牵扯到清淤，清完淤了呢，这个整个的塘的这个各个方面的这个坡呢都在塌方。我们现在呢就是再重新的在这个修这个护坡。我们这个2号塘啊，这上头是有一个大平台的，啊，一个水泥的一个大平台。那边那个平台呢，大概是6米宽，这边这个平台呢，大概接近4米，就是大家伙呢在这上头呢就非常舒服，而且呢，我把这个十字边缘呢就给大家伙砌起来了，这个就考虑到一是挡风，二一个呢这没有什么尘土啊什么的这些，再一个就是说我们这个平台呢放东西也比较方便，然后我们的钓位呢基本上是修在这个下面的这个整个我们这个是混凝土再打上护坡，钓位再修到下面的大概70公分左右。也就是说，我们在钓位钓的过程当中呢，这个更加的挡风，尽可量的给大家伙提供一个非常舒适的一个垂钓环境吧。啊，也就是说，让学员们在钓鱼的过程当中也非常舒适。反正我就能尽可量的让大家伙怎么舒适怎么来。然后我们现在这个停车呢，这个上面将会有一个停车场。我努力啊，兄弟们，我努力。这边这是个3号塘啊，计划的是弄一个冬钓的大棚，冬天我们也可以去教这个学员学习，1年4季咱们都得有能教学员的这个能力。以前想着就是说投资一点，把这个塘就给大家伙修好啊，快速的修好，然后好教大家伙嘛。现在就是把它想得太美好了，越弄越大。时间进展上来说呢，肯定就得推后了，挺困难啊，就是不断的在遇到困难，但是我一定坚持住啊，加油！我会把这个事儿做好的，兄弟们等我啊，一定把这个事儿弄好，修好了我就给你们开干。原来计划是在4月份，现在估计得推到5月份了，等我。